系别擂台赛啊，叶枫开启了抢钱模式啊，不但抢钱，还把这个对手给花式吊打了哈、啊，高光一刻接一刻呀！来看对决，战别刚好抓中夹猪头，嗯，跳低抢招，大猪起身也抢了啊，跳抢不过，贴身过来，好 A B 抓再夹，很凶残哈、啊，叶枫抢了2200块。打一个币的就是100块钱啊！看这局，没有气又进角落，这还跑得掉？刚好一个跳啊，然后砸夹咒，抱一抱，好延迟抓玫瑰。像这一局的话，还是一个正常操作啊，后面的操作就越来越过分了啊！各种吊打，好下盘操作，连续跳压，好下盘鬼削过来。大葵花啊，还卡了一个不可防御波，还卡中了，这是。这个不可防御很少见啊。好，再来，哎，开局一个战爹，这个是一个千鹤的对决啊，打大猪，已经是抢了1500个币了，这个 AB 出事了呀，很明显啊，要一套打晕。好，这个是鹤打鹤，好，再次偷下盘，嗯。也还想一套打晕，但是这个地图太卡了，下 A 之后升龙升不起来了。哦呦，伤害好高啊！好，这局看有什么高光。哦呦，这个跳的身位这么牛皮啊！这个跳低也有迷惑性啊，那以为他要百合折呢。继续葵花，好刚。下边又要鬼削啊、嗯！再次打晕啊！百合折勾过来，星月音结束。好，这把打得住，跳接抢，哎，又被抓，还有两下要打晕，好晕了啊！哦呦哦呦，这波木要漂亮哈、啊！下 B 下 A 站 A， 然后白光八字女，多打了一下，又是要秀大猪。好，百合折勾过来，哎，失误，但是乱动，再继续追葵花，哎呦，打身后，哎 ，A B 再打你身后，我去，软木压都来了啊！这一把的话，叶枫由于抢币太多了哈，4-21抢了2000多块钱啊，所以说有意放水啊，有意放水，但是系别接不住气啊，残血。战逼啊！你看一个随缘的撤智商还命中了，真的是啊！突然又一个无脑升龙完犊子啦！滑铲之后要接8个玫瑰，抢了22个币了啊！好，这把抓到，好空投，这点波轮发射，别乱动啊！波轮发射再中，还好没气，有气又要接 V 字斩，好下盘又中，哎呀，真的是啊，太烦了啊，2200块啊，关注羞羞不易走丢。